谢娜女儿俏俏假咳嗽骗糖浆喝，还要谢娜给拍拍背。请点赞订阅，谢谢。谢娜发文跳跳翘翘新浪娱乐讯4月10日，谢娜发微博分享跳跳翘翘日常。前2天跳跳有点咳嗽，我们给她喝了止咳糖浆。俏俏听说这个糖浆很甜，就很想喝。我们跟她说，这是药，是咳嗽才会喝的哟。她听进去了，开始表演假咳嗽。她一表演，我就会忍不住笑。但是她很坚持的继续演假咳嗽，咳完还会说：“哎呀，怎么不给我拍拍背？然后再给我喝口糖浆。”责编。